利用 Map 将 PDF 转换为二维码，轻松分享文件，简化传输。在数字化办公和生活的今天，文件分享的方式变得越来越多样化，而二维码作为一种快速、便捷的分享方式，得到了广泛应用。无论是个人文件、公司报告，还是重要合同，用户都希望能够以更高效的方式进行传输和分享。Map 提供了一项非常实用的功能，将 PDF 文件生成二维码，使文件分享变得更加简单和快速。Map 的 PDF 转二维码功能简介，在 Map 网站上，用户可以通过几步简单的操作，将 PDF 文件转换为一个二维码。这项功能适用于各种场景，尤其是在需要快速分享和传播文件的情况下。通过扫描二维码，接收者可以直接访问 PDF 文件，无需下载或通过电子邮件发送附件，提升了分享效率和便捷性。如何使用 Map 将 PDF 生成二维码？操作流程非常简单，以下是通过 Map 将 PDF 转换为二维码的基本步骤：一、访问 Map 网站，打开 Map 网站，找到并点击 PDF 转二维码功能选项。该选项位于网站首页或工具栏中。二、上传 PDF 文件，在页面上点击选择文件按钮，上传你希望转换成二维码的 PDF 文件。Map 支持大多数常见格式的 PDF 文件上传。三、生成二维码，上传文件后 ，Map 会自动处理并生成一个二维码，二维码内嵌的是你上传的 PDF 文件的下载链接。你只需等待片刻，即可看到生成的二维码。四、下载或分享二维码。生成二维码后，你可以选择下载该二维码图片，也可以直接通过分享链接的方式将二维码发送给他人。接收者只需使用手机或其他设备扫描二维码，即可轻松查看或下载 PDF 文件。为何选择将 PDF 文件转为二维码？一、提升文件分享效率。通过二维码进行文件分享，摒弃了传统的电子邮件、文件传输等方式，避免了附件大小、传输时长等问题。用户只需扫描二维码即可立即访问文件，极大提高了文件分享的速度和效率。二、方便移动设备访问。在移动互联网时代，越来越多的用户通过手机访问文件，将 PDF 文件转换为二维码后，用户只需通过手机扫描二维码，即可轻松打开 PDF 文件，不需要下载任何应用程序或进行复杂的设置，这使得文件在不同设备之间的共享变得更加方便。三、简化文件传输。在商务或学术交流中，常常需要频繁传输文件，传统的文件传输方式往往受到文件大小、传输速度等因素的制约，而通过二维码分享文件，不仅避免了附件文件的繁琐操作，还提高了文件传输的便捷性，尤其适合快速共享和大规模传播。四、更好的文件安全性。相较于通过链接直接分享文件，二维码具有一定的安全性。二维码通常无法轻易被伪造或篡改，且只有扫描二维码的人才能获取文件的链接。因此，这种方式在一定程度上增强了文件的安全性，避免了链接被任意分享或泄露。五、增强互动性与创新性。对于营销、活动推广、产品宣传等场景，将 PDF 文件转为二维码不仅能提供更好的文件传输体验，还能够提高互动性。例如，活动策划人员可以将活动资料或宣传手册转为二维码，方便参与者扫描获取。同时，二维码的使用方式富有创意，能为用户带来新颖的体验。应用场景：商务文件共享。企业员工在外出时，经常需要将公司报告或合同文件快速分享给客户或合作伙伴。通过将 PDF 文件生成二维码，可以方便快捷地将文件分享给对方，节省时间，提升工作效率。学术论文与学习资料传输。教师和学生在分享学术论文或学习资料时，使用二维码进行文件传输是一个便捷的选择。学生可以快速扫描二维码，直接获取所需的学习资料，无需在不同的系统和设备之间切换。活动资料分发。
在举办活动或会议时，主办方可以通过二维码分享会议资料、宣传册或活动总结等内容。参与者只需扫描二维码即可获得相关文件，简化了传统的文件分发流程。产品宣传与营销，商家可以利用二维码将产品手册、使用说明书、优惠券等转化为二维码，顾客只需扫描二维码即可获取相关资料或优惠，提升了客户体验和互动性。总结 ，Map 提供的 PDF 转二维码功能是一个创新且高效的文件分享工具，无论是日常办公、学术研究还是商业营销，二维码都能为用户带来便捷的文件传输体验。通过简单的几步操作，您便可以将 PDF 文件转换为二维码，方便快速的分享和传播文件，极大提升了工作和生活中的效率。如果您在日常工作中需要频繁处理文件共享、传输和访问， Map 提供的 PDF 转二维码功能无疑是一个值得一试的高效工具，它将为您带来更便捷、更安全的文件分享体验。